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阪 YMCA 日本语学校的代表尤佳靖。今天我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学校的课程。首先想为大家介绍一下大阪。相信有来过大阪的人应该都知道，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出发点，因为不管是京都、神户或是奈良，这些景点都是一个小时之内从大阪出发就可以抵达的，所以很欢迎大家，如果来这边留学的话，你可以利用假日到不同的地方去游览。那大阪有什么魅力呢？因为我本人也是在学校毕业的，那对我来说，大阪的生活费是非常合理的。日本人他们也都非常的亲切，是刚到日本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紧张，或是生活上会有很多担心的地方，但是在大阪的地区，我觉得他们跟台湾人的民情比较像一点，所以大家来到这边会觉得不需要这么担心，可以有很多人会帮助我们。那另外，大阪除了有 shopping 的地方，也有古文化的部分。那这边让大家参考一下，在大阪，如果你要在这边游学，你需要准备多少钱呢？生活费的部分，假设房租的话，大概是一个月35,000到50,000左右的房租。那生活费大概是100,000日币左右，而且这个是指一般女生可能一个月你会有一些置装费，那大概是包含在里面也是100,000块。那有些男生可能会吃也没有那么讲究，很简单，然后每天带便当的话，一个月大概80,000左右就足够了。那大阪人还有另外一些特色，就是他们除了就是很容易跟大家打成一片之外，他们也是常常热心助人，每次观光客需要问路的时候，他们都会甚至把你带到目的地，所以我觉得大阪是一个很好融入的地方。那相信有去过大阪人也都可能看过这些景点，不管是大阪城公园或是具有历史悠久的中央公会堂，这些地方附近也都有一些漂亮的花园，所以很欢迎大家可以多来看看。那另外要为大家特别介绍的是，大阪人非常喜欢吃，所以有很多食文化都是由大阪人发明的，包含现在画面上你们可以看到的章鱼烧、大阪烧，还有回转寿司，大家知道吗？回转寿司是大阪人发明的，所以欢迎大家就是来游学的时候也可以多去认识一些不同的食文化。那为大家介绍一下，大阪 YMCA 有两个学校，一个是大阪 YMCA 学院，主要是实用日语课程，另外我们还有大阪 YMCA 国际专门学校的升学准备课程。那实用课程是在学什么呢？主要是将来你如果希望在日本就职，或是回台湾从事跟日文相关的工作，非常欢迎你可以来上我们的实用日语课程，因为我们会教你很多有关商用部分的日文。升学准备课程我们有分 A 跟 B， 无论你是想要升专门学校，或是大学，或是研究所，我们会有不同的准备考试的课程，或是教你如何去准备研究论文、小论文这些的。那相信很多同学都会在意住宿的部分，那我们学校也有跟不动产公司合作，提供不同的选择，让大家在来日本之前就可以知道该如何去做一些宿舍的安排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学校也有 tutor 的活动，一个礼拜你可以有一个小时跟日本人聊天，那可以好慢慢的去增进你的日文程度。那非常欢迎各位同学，如果有兴趣来我们大阪 YMCA 日本学校的话，可以直接跟台中 YMCA 的老师们做咨询哦。谢谢大家。